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十分粘人的小猫咪。今天我为大家分享女子被老公和孩子追杀的电影《世界奇妙物语之少了一把》。桃花是一个家庭主妇，每天除了做饭就是打扫卫生。这天，桃花做早饭的时候发现少了一把刀，这时儿子起床后直接去上学了，女儿追求身材不吃早饭，老公说没有食欲，桃花只好将一桌子丰盛的早餐倒进垃圾桶。之后，桃花还想着那把不见了的菜刀。就在这时，电视里播报了一则新闻，有一名中学生用菜刀砍死个人，还抢走了别人2万块钱。桃花有了不好的预感，他以找菜刀的理由进了儿子的房间，没想到真的在房间发现了2万块钱和一件沾满鲜血的衣服。随后，儿子的手机还收到姐姐的短信，短信内容是在妈妈发现之前下手。于是桃花又来到了女儿的房间，在房间里发现了一张留学的宣传单，1年的学费就要300万。接着，桃花还发现了一份高额的死亡保险，跑到老公的房间发现了一封匿名的电子邮件，内容大概就是老公出轨的通信记录。桃花打印好邮件后还意外划破了手，儿子抢钱，女儿出国，老公出轨，这一切都让桃花一脸懵逼又忍无可忍。于是他干脆和他们挑明了说，没想到剧情来了一个大反转。三人说是想给桃花一个惊喜，事情并不是桃花所想象中的那样。女儿说自己是出去打工了，儿子说因为自己流鼻血弄脏了衣服，老公说为了能腾出时间休息所以加班。桃花也露出了久违的微笑，于是走到厨房准备做晚饭。打开橱柜时，那把躲猫猫的菜刀终于回来了，可是抽出来一看，上面全是血。这才意识到儿女和老公昨天就已经领了盒饭，所以早上才都没有吃早餐。早上的对白都是自己幻想出来的。画面又是一转，桃花从睡梦中醒来，原来刚才的一切都是做梦，不是现实。她看着自己受伤的手指，才明白受伤的是现实，没有受伤的都是梦境。桃花虽然发现了每个人的秘密，但为了维护这个表面和谐的家庭，桃花假装什么都不知道，把找到的东西都放回了原处，强颜欢笑的去做饭，却发现橱柜里的刀少了3把，而外面的父子3人则一手拿着一把刀，躲到厨房的门口，准备给桃花来一个突然袭击。桃花此时也意识到，要想守护这个家，她必须要用自己的方法来解决问题。于是拿起了最后的一把刀，来了一个风骚的走位，接着一个回手掏，顺利的让几个人领了盒饭。是呀，既然这个家我守护不了了，那么我就要亲手破坏掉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会喽。